各位同学，我今麦开始上课，请各位同学起立。行嘞，大家请坐。哎，大家好。好，今仔日第二，今仔是第二天啊嘛，吼，咱拜六开始，第三天哦，拜五就来遮住嘛，吼，嘿。啊，即期我个看吼，哦，内底咱即个年龄分布吼，也不错啦吼，啊，嘛有足少年的朋友吼，啊，大家有看到课表吼，顶头写电脑五四三，嘿，啊，这是啥物碗糕咧？若是讲捌听过吼，听过电台啦吼，李小平吼，有一个节目叫电脑五四三啦吼，啊，我就是本尊。我是主持人，然后啊，讲电脑专家唔敢讲啦吼，但是我电脑是问少年吼，少年诶，你电脑经来滴吼，这可能为人唔知啦吼，就是讲以前的电脑无遮方便，无可能来厝诶吼，弄到电脑中心吼，啊拢架高地板呢吼，啊你去拢爱烫只卡呢吼，啊再用个入去，免个个清皮入去。啊，电脑足贵的，迄无人伫买电脑啦。迄阵电脑用租的，吼，连咧公家机关、大企业拢爱用租的啦，吼。无伫买，无伫电脑，无伫用买啦，吼，拢用租的。好，啊，甲即卖来吼，那毋是即卖啦，因至少毛二十年啊啦，吼。电脑才有人开始摸登去厝的啦，吼，摸登去厝的用。吼，啊，甲即卖吼，我是相信吼，咱在座啦，吼。有一半的人哦，身躯拢有扎一只电脑伫个啦。啊，可能大家感觉足奇怪，啊，无咧，我哪有电脑？嘿，电脑伫哪呢？伫遮。这只就叫电脑啦，智慧型手机啦，吼。啊，其实哦，你也甲讲叫做智慧型手机吼，那是我哦，我那是这只智慧型手机吼，我会避免呢。啊，明明我都唔是手机啊，我是电脑呢。啊，只不过吼是。一只会用个卡电话的电脑啊，甲以前个手机无同款哦。以前个手机是干来用个卡电话，啊，个个到尾也阁进步啊，讲用个翕相，哦，爱用个听音乐，用个看影片，啊，来个即卖无同款啊，变过来，这只叫做电脑，后边某个叫做智慧型，智慧型手机可以讲了吼，卖个讲，我的手机啊，这个我的电脑呢。啊！我都新做个电脑，完全同款啊！我冇 keyboard， 冇键盘呐。哦，啊，这嗰是较旧的手机哦，较旧的智慧型手机哦。即卖新的拢大部分拢无即个啊，占地方嘛吼、哦。啊，即、這个是算较传统淡薄啊，这双核心尔啦，即卖个四核心，个两个 CPU 呢。哦，啊，所以讲哦，后边吼、哦，咱你讲哦，讲即只讲智慧型手机也会使啦吼。哦啊，规矩我拢讲，我的电脑，吼啊，是安怎讲？进步会遮紧呢？吼，因为咱知影吼，电脑即个物件吼，科技嘅物件啦，拢是共款吼啊。若有即个市场吼啊，伊即个开发速度都会搁较紧，因为要趁钱嘛。吼啊，所以讲，愈做愈水，愈做愈细只。吼啊，愈做吼愈好用。哦，上新的吼，哦，像即摆迄个Apple 啊，吼、哦、吼 ，Apple 的迄、那个手机啊 ，iPhone 吼、哦，啊，其他的产品啦、啊、吼，北京吼、哦，其他的产品啊，甚至吼，延伸出来一挂在平板电脑，吼、哦，平板电脑啊，这物件基本上都是新一代的电脑，吼、哦，啊，咱即摆讲到这，可能大家都淡薄。淡薄啊，这个概念嘛啦吼。啊，既然一只电脑，啊，你个扎在身躯，啊，干那用来卡电话，安尼敢袂足怕算嘞？干那厝的电脑同款，咱厝的电脑吼，真侪人拢摕来耍游戏啦，吼，耍电动。哦，啊，电脑无俗呢，啊，摕来做电动，而且无够爱好呢，吼。所以讲吼，咱爱利用这个物件，咱身躯这个物件。咱爱个发挥个伊上大的功能，哦，啊，我即卖小来做一个民调，一个吼，咱有揸手机的人，我想应该是百分之百啦，有手机的人，
无手机啊，然后啦，无手机啊，人请牙手，无人牙手，吼、哦、啊，这是必然的结果啦，吼、哦、啊，即马过来就讲，啊，咱有这支手机，吼、哦、啊，即马人讲手机啦，吼、哦、啊，智慧型手机，有人讲唔知影是啥物件，吼、哦、啊，同款嘛，一支跟那电话安尼，啊，咱即马稍来过来调查一下，吼、哦，你提来吼、哦，这支电话，吼、哦，啊是，这支手机啦，啊是智慧型手机啦，吼、哦。你敢知影？你的手机也是智慧型手机，知影人请下手，超过一半，安尼较好嘞吼。迄、哦、一边比一边较多，吼、哦、啊！那知影安尼以后，我相信你若知影你的电、你的手机吼、哦、你的智慧型手机，你是伫用智慧型手机，安尼你都知影这家的功能，这家用的上网。啊、不但用个上网，阁用个做一挂咱厝个电脑，用个做个代志，某一部分。好、哦，所以讲吼、哦，咱以前呐住厝个伫用电脑，啊，即卖吼出来外口个时阵，咱随身拢扎一只电脑伫个。哦，啊，你拢用这只电脑去做啥代志呢？即卖即个问题阁较趣味啊！真侪人讲，我拢摕来做游戏个，包括平板电脑。诶、欸，有人讲，我看大家拢摕一只啊，住咧撸诶撸诶，你做低头族吼，啊，到底你从啥？伊讲，诶、欸，啊，到底算 game 啊，这 game 就好算诶，伊甲当作吼，当作是一只即个电动玩具啦，吼，啊，这嘛足侪人是安尼哦，好，啊，你用你诶智慧手机吼，诶、欸，有伫算电动游戏诶人，请下手。少年那较侪啦吼，啊果真，呵呵少年那较侪吼，啊咱卖安尼个拍算吼，因为吼咱做咱做这个智慧型手机本身就是一只电脑，啊所以讲咱今仔要探讨这个问题，吼啊因为真侪人无一定讲对你的这只智慧型手机，吼、哦、有了解，吼、哦、啊伊到底用做啥代志？啊，个一挂相关的物件，吼、哦，不一定有了解。啊，咱今仔吼、哦、来讨论这个问题，好、哦、啊，当时啦，吼、哦，咱即马讨论完以后，吼、哦，咱会开放一个时间，吼、哦，和大家咱来交流，有啥问题，吼、哦，用个提出来，这叫做 call in 啦，吼、哦，好啊，咱知影这個智慧型手机，吼、哦，伊个发电，吼、哦，从以前，吼、哦，干那纯粹打电话的功能，吼、哦，啊个。尾啊，有多媒体的功能加入来，吼，用个翕相，用个听音乐，用个看影片。啊，甲今仔日已经变一只电脑的时阵，这个过程吼，时间是足长足长的啦，吼。啊，但是吼，你有发现无？在这个电话，吼，这个行动电话，甲今仔日整个过程吼，伊个发电吼，上紧的拢伫尾啊，即阵尔。吼，哦，有一段很漫长时间。摕一支迄、那个手机，会用做武器呢。迄大哥大拢摕咧，拢摕来做坑人诶吼。啊，所以讲唔到有即个大哥大诶即个雅号出来嘛吼。啊，咱知影电子诶物件吼，若是讲有愈侪人使用，伊发展就愈紧吼。一寡科技诶物件拢安尼，啊，物件嘛愈来愈俗吼，啊，功能嘛愈来愈强吼。啊，咱即卖咧讲诶，即、這个。智慧型手机吼，即摆以目前来讲吼，我迄天有看一个数据啦吼，讲咱台湾吼，有超过1000万的人吼，伫用行动上网，啊，我是很质疑这个数据的吼，啊，但是吼，到尾啊发现，即个毋是伫讲好笑的哦，确实有这个情况出来，因为吼，咱以前看到摕智慧型手机都啊，愈来愈拢是少年呐，啊，即马唔是哦，即马哦，一挂比较上年纪的长青族弄出来啊呢，哦，啊，我有当时啊，甲伊问讲，嘿，啊，你先啊，来开始用这個，讲啊，我都有当时啊，我是当作照相机用就好啊嘛，啊嘛真好用，啊，我讲啊，我买用个讲利用迄个卡电话。卡什么电话？唔是正正咱伫拨电话的这个电话哦，用一定好的通讯功能哦。啊，这部分的使用者嘛，一天比一天较侪啊。好、哦、啊，所以讲吼、哦，阮这数据看起来吼、哦，咱知影即马
诶，现代人啦吼，你若无这个智慧型手机，无你用这个智慧型手机的时阵吼，可能啊吼，你获得的资讯，还是讲你的甚至甲社会会脱节呢？吼，因为真侪物件在这个手机啊顶头，你拢用会获得哦，包括新闻啦吼，啊，就话生活资讯，拢大顶头用会获得。啊，我相信在座足侪人拢有滴用啊，吼啊，但是吼，嘛有一寡朋友。嘛，阿未开始用这物件，哦，阿咱嘛要来探讨这物件，吼。阿我拄好咧讲吼，智慧型手机，开始有这个智慧型手机以后，吼，这个电信业，吼，嘛有做足大的改变。以前吼，要赚咱的电话钱，吼，迄足简单嘞，干那一个台湾吼，你离开台北吼。啊，卡离开台北个电话啊，都叫做长途电话。吼、哦、啊，足注意个哦。咱若来到迄个长庚医院遐吼，长庚医院遐啊，过迄个高速公路，迄边叫台北关，啊，这边叫桃园关，安尼叫做长途电话啦。吼、哦，而且足无合理个。啊，即马无啊啦，即马电信业吼袂用安尼做啊，因为吼伊个竞争太厉害个吼。讲安尼，规日我都不爱用你个啊嘛。吼、哦，我就用我即、這个智慧型手机个一挂功能吼。哦卡电话根本就免钱啊，这蛮是今仔早有诶啊，吼、哦，像较几廿年以前啦吼，像迄个 Skype 啊个即个 MSN 都卖用个语音通话的功能，啊来较今仔日搁一个足新的物件出来啊，吼、哦，其实这嘛无讲足新啦吼，但科技的物件就是安尼啦吼，出来以后一个啊，伊成长有够紧，有一个通讯软体可能大家拢知影，叫 Line。好 ，LINE line 哦，啊，这些足恐怖的，这已经哦，在造成那些电信业者哈，极度恐慌了啊，因为哦，伊差不多用来取代哈，起码应超过一半以上啊啦哈，有一个数据哈，那是大捷的公司推出的一个通讯软体，我相信伟人拢有看到这报道了哈，那这间公司哈是日本公司。日本哦，日本啊，所以讲东方啦，咱我们东方的在国家吼、哦，在电脑的运用顶头，这几年吼、哦，包括韩国，虽然咱无讲足介意的，但是不管伊是硬体还是软体，拢有足杰出的表现哦。咱台湾嘛，同款啊，咱台湾的电脑嘛是在这个资讯吼。哦这个国际的资讯产品上面吼，咱嘛是占足重要、足重要的一个地位的国家吼。啊，所以讲，发展资讯这物件吼，已经无一个分东方西方了吼。颠倒东方足侪国家拢足强的，咱拄啊伫讲这 LINE 就是安尼。啊，日本吼，日本因这个 LINE 这间公司吼，在今年初啦吼，今年初的时阵。迄阵吼，迄阵因阿未超过哦，伊个使用者吼，阿未超过一亿。但是到今年吼，到迄阵是七月啊，七月中的时阵，因在迄个秋叶原吼啊，有做一个迄、那个伊个公司吼，一个报告，啊个一寡伊个公司的一寡展望的时阵吼。伊阵公布的一个数据，吼、哦，大家都惊到，已经成长到两亿，短短无甲一年增加一倍，啊，现在还没人呢，因为这软体，吼、哦，这个通讯软体足好用的，啊，最主要是安怎呢？伊用个替咱省足侪通讯费用，吼、哦，啊，佮最近来讲啦，吼、哦，差不多是在这个月吼、哦，这个月月初，咱一个。有一个新的物件出来啊，又加一个语音，本来语音功能，伊个加一个叫做啥呢？叫做视讯的功能。所以讲，你即卖来讲，你有滴用 LINE 的人吼，啊，你若有去甲更新这个程式吼，你的电话吼，唔那是用个讲话尔，吼，看到影像，吼，因为咱电话有前后摄影前后的镜头嘛，吼，头前这镜头，你讲话的时阵。都用的看到人啊，哦，即马这物件拢有啊，啊，这爱钱无，伊个服务拢免钱的，哦，拢免钱的，
啊，而且吼，伊强调的讲，用 LINE 的时阵吼，最主要是手机对手机的通讯，啊，手机对手机的通讯搁免钱，哎、啊，这就足惊人啊！吼，唔呐讲咱在台湾，哎、啊、讲你伫外国，哎、啊，你的朋友伫外国，同款有这个服务，语音啊个影像，吼、哦，影像的服务拢免钱。所以像我出国的时阵吼，哎、欸，我即马无咧卡迄个国际电话啊，拢嘛是用这个物件。自以前啦，以前还佫用 Skype 的时阵，吼、哦，啊个即马拢用这个物件，哎、啊，加足方便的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讲这个通讯吼，是足大足大的一个改变，吼、哦。咱利用这个智慧型手机顶头的这些功能，吼、哦，咱用的做足侪代志，吼、哦，因为伊是一只。电脑，吼、哦，我讲过来都是安尼，吼、哦、啊，既然啊个电脑，伊唔那是干那这些通讯的功能，咱厝的所有吼，一挂这个桌机啦，吼、哦，桌上型电脑，用的用的，吼、哦，遐软体差不多，哦，拢有带这智慧型手机顶头，有一个相对的一个版本，吼、哦，有一个版本滴，啊，就是讲你即马你用带厝的你用的电脑。哦、你用什么软体？在这个手机顶头嘛，差不多拢有遐软体通啊使用。啊，到底有啥物无同款呢？吼、哦，因为真侪人吼讲，我都以前都用电脑用惯习啊。哦，啊，拄我摕到智慧型手机的时阵，哎，摕到平板电脑的时阵呐，吼、哦，啊，像这物件的时阵，它有一个很大的疑问呐，吼、哦，用键盘呢，吼、哦，我习惯用键盘用滑鼠，啊，但是吼。哦主家物件出来以后，已经改变啦，吼，改变这个情形，就讲这個人机界面啦，吼，以前咱用键盘、用滑鼠伫控制这个电脑，吼，啊，即马唔是啦，即马完全是利用一个无形的键盘，吼，无像我算较旧的一个机型，吼，但即马较无人爱做迄个物件，体积太大，吼，啊，即马用荧幕，吼，荧幕的虚拟键盘，哦，啊，荧幕本身呢。虚拟键盘，伊嘛是一个虚拟的滑鼠，用样来讲。所以讲吼，咱即马伫使用厝的电脑，甲用手机啊，吼，用这智慧型手机，还是用平板电脑的时阵，伊基本上啦吼，伊的物件是内底要做的是种同款，但是就是讲，咱去操作它的界面吼，是无同款的。啊，这个就出一个问题，真侪人讲，我都。足未习惯嘞，吼！啊，但是吼，有一个现象啦，吼！虽然讲未习惯，但是提来以后，足紧，啊，就进入状况啊，吼！因为伊在即个平板电脑也好，智慧型手机也好，吼，在因顶头伫做遮个程式，吼！啊，伊会用到的要甲你做沟通啦，比如讲你一个起一挂按钮吼，啊，可以继续这个程式的进行，伊拢是足智慧的吼，袂讲无需要你起的时阵，伊就一挂按钮出来，足简单的，很简化啦吼。所以讲，咱你操作的时阵吼，一般的人吼，你若是讲不需要有啥物基础啦吼，你只要用这个看到这个画面啦吼，咱所谓的图形界面啦吼。很容易就用得上手，吼、哦、啊！漳州人讲，手机啊，吼、哦，爱人教才会晓用，大部分提来吼、哦、啊，都会晓用啊。但是你要我亲密的时阵，都不一定啊，吼、哦、啊，都爱，都可能啦，爱问人啦，吼、哦、啊，无就是讲吼，爱、哦、有一挂基本的概念的建立，啊，才有开始去使用，吼、哦。啊，咱今麦我说了，不要讲这个，咱伫使用的时阵，吼、哦。甲电脑中间，吼、哦，因大概有啥物无同款的所在，吼、哦。咱在电脑顶头，咱有作业系统，吼、哦。啊，手机啊顶头嘛是有哦，吼、哦。因为这智慧型手机本身就是一只电脑啊嘛，吼、哦。啊，那是用过电脑的人，吼、哦，以前拢有伫用电脑的人，咱可能咱拢知影电脑的作业系统。以即马来讲啦吼，以咱台湾即个诶使用者来讲吼，大部分拢是用即个叫做视窗的系统，吼 Windows 的系统，啊个较少的部分啦吼，
差不多这个比例哦，差不多是73哦，七十三啊，比一个差不多25啦，啊，剩的迄位唔是用这个系统啦吼，73的部分差不多用咱讲的这个视窗的系统，的 Windows 的这个系统，啊，差不多20几吼，这是用 Apple 嘿，叫做 iOS 吼，诶，这个作业系统，啊，在手机啦吼，在这智慧型手机，赶快。伊是一只电脑啊，伊嘛是爱用即个作业系统啊。伊作业系统甲电脑有啥无共款呢？吼，那是在 Apple 顶头是共款的，共款叫做 iOS， 吼，共款即个系统，吼。啊，那是手机顶头伊无即个 Windows 系统啦，吼。早期迄阵有 Windows CE， 吼，甲目前来讲嘛是还阁有啦，吼。啊，但是吼。哎，这个系统足少人、足少人伫用，哦，大部分拢上伫，大部分拢用什么系统呢？我觉得一个作业系统哦，叫做 Android， 吼、哦，这个可能哦，咱手机啊，吼，哎，你的手机啊，差不多在座啦，我相信应该至少有70%的人是用这个系统，叫做 Android 这个系统，啊，这个、系统甲 Windows 来讲吼，因两个有啥无同款呢？哎，差异是蛮大的啦，吼、哦。啊，咱即番被公家的讲，在手机啊吼，他已经摆脱了吼，摆脱了这个桌上型电脑、笔记型电脑吼，因为这样模式吼，因为强调的讲触控的功能吼，啊，在这方面来讲吼，就因所以有打开一条新的一条路出来。啊，咱知影这因所以打一间公司啊、开发出来的呢，啊个用这系统爱钱无？大家敢知吼？哎、哦，所以这间公司吼、哦、是哎、这个系统啦吼、哦、是 Google 吼、哦、Google 这个公司发电出来的一个系统，哎、啊，这个系统爱钱无？免钱，吼、哦、Windows 爱钱哦，吼、哦、Windows 一般来讲，咱啊随机版吼、哦、买电脑有加的，1000多块都有，啊，若要用啊企业版的吼，迄、哦、种上万的哦，但是吼足、哦、大方的。Google 伊发电机的是免钱的，和手机啊作为一个智慧型手机的，这公司用免料的，吼啊来个咱手头嘛免钱，你用自由去下载，啊自由去开发它的一些产品，吼啊所以讲，目前来讲吼，咱伫用手机啊，都爱摆脱吼，摆脱诶这个桌上型电脑吼，咱的平常的这个操作模式吼，诶，这个认知吼，阿伯利吼，有当时也感觉讲，格格不入吼，要找啥物拢唔知边哪去操作吼，啊，这点吼，就是咱来克服的吼，啊，咱即番个讲来吼，因为这个作业系统来讲吼，目前在智慧型手机吼，嘛是有分。两大类啦，吼，一个就是我拄啊讲即个 Android， 啊，另外一个就是Apple 的即个 iOS， 吼，啊，不管你是用什么款系统，吼，咱即马看到的吼，拢大同小异，大家该有诶拢有，吼，啊，即个手机啊硬体公司，吼，因做诶手机啊顶头诶吼，诶一寡功能，吼，嘛拢差不多。拢很接近啦，吼！当然，唯有加一寡迄个较特别的物件，哦，唯有有加这个陀螺仪啦，吼，啊，有加一寡这个较特别的吼，包括这个卫星定位系统啦，吼，卫星接收的物件的界面吼，啊，像这物件，逐间吼，差不多拢有不同的方式来展现。所以讲，以即卖手机来讲，唯讲我有即、這个叫做指南针的功能，啊，唯都无。啊，其实吼，即有当时啊，像遮个物件吼，唔是你的作业系统的关系，吼、哦、是手机啊本身硬体的关系，吼、哦，伊无遮个功能，吼、哦、啊那硬体上面呐无支援遮个物件，咱的电，咱的即个智慧型手机，当然嘛无遮个物件通让人使用。好、哦，所以讲，咱第一个，咱来先了解哦，咱的电脑哦，咱的这个智慧型手机，你即卖用的作业系统是虾米款的？好、哦、啊，咱上简单啦，用个用这个白柱哦，你的手机啊白柱哦来做一个判断哦，比如讲 Samsung 啦，吼、哦、Sony 啦，吼、哦、HTC 吼、哦。
还是讲其他啦，摩托罗拉吼啊，加最主要点点看加手机啊吼，除了 Apple 以外啦吼，除了苹果以外啦 ，iPhone 以外，差不多东西用这个 Android 系统，吼啊，所以讲咱伫用咱的手机的时阵。咱啊先知影咱系统有啥物件的时阵，吼，咱用啥物做系统的时阵，咱就用咧，吼，去甲做进一步内底程式的安装，吼，还是讲内底有啥物物件，咱都拢知影，因为迄个物件差不多拢是自适的，就是讲你不管搭一间做的，哦，搭一间做智慧型手机的公司做的物件，因的内底装的吼，即个做系统。拢做同款，啊，内底诶一挂程式吼，嘛大同小异。当然，微公司也搁啊加一挂因家己发展的一挂在程式坑内底吼。啊，所以讲大部分呐吼，不管你是打一边哦，你用 iOS 啊，还是用这个 Android 这个系统来讲吼，啊，同款的这个系统内底物件是大同小异。吼，啊，咱即马个讲来吼，啊，既然咱这只电脑伊到底用做偌济代志呢？吼，咱拄仔咧讲诶，啊，即个卡电话吼，是伊诶其中诶一个功能。啊，内底有啊，佮有啥物功能呢？咱知影一般啦吼，咱手机啊摕来，你也无甲装任何物件啦吼。啊，即个手机啊顶头基本上用诶翕相吼，啊用诶听音乐，啊用诶看影片吼，啊过来都用诶上网吼啊。大家可能上兴趣的，就是这个上网的部分，因为上网这物件吼，只要你上网，你得到的资源吼是取之不尽、用之不竭吼，都跟他一个百科全书啦吼，啊，甚至比百科全书更加厉害的讲，伊还佫有一挂互动的物件吼，有一挂伊有一挂。用个讲人工智慧的物件啦，吼，用个替你做一挂判断啦，吼，啊一挂搜寻，啊，即来讲吼，一般那是传统的物件吼，传统的即个资源是无可能有即个资源，无可能有即个功能通来用，吼。咱即马都讲咱即个智慧型手机顶头，即个功能啦，吼，即个程式顶头即个程式大概。就是咱拄啊讲的遮个咧，照相功能吼，啊加一挂多媒体功能以外，啊个有啥物件呢？啊，遮个物件都是根据咱的需要，咱家去增加的吼。啊，遮个物件甲电脑内底所用的遐程式有啥无同款呢？在电脑咱是叫做程式吼，叫做 application program 吼，但是在手机啊来讲吼。都有一个新的物件啊，新的名词叫做 A P P 吼，所以真侪人有听人讲，有啥物 A P P 通来用吼、哦？啊 ，A P P 本身就是 application 的缩写嘛，吼、哦，头前是三字吼，对，应用程式啊，吼、哦，应用程式。所以讲电脑是跟咱咱的手机啦，吼、哦，智慧型手机跟电脑同款，这个硬体吼，都跟咱一只啥呢？一只咱的迄、那个。咱的 DVD 的播放器，吼、哦，播放机，啊，这只硬体是本身哦，伊用个播放 DVD， 啊，你买什么 DVD 来，甲放内底，伊等个做什么影片出来给你看，哦，你甲提卡拉 OK 的片啊放入去，啊，你这只就变卡拉 OK 的点唱机，啊，你甲放一个电影片入去，啊，就等个看电影，同款啦，吼、哦，在咱的手机啊顶头嘛是安尼。你装什么程式，装什么 A P P 去哩，伊就应该做什么代志，好，所以讲即马真侪所在啦吼，拢有遮个一挂 A P P 通啊用，不管是公家啦吼，还是讲个人的企业啦吼，因拢发展一挂遮个物件出来，好，而且遮个 A P P 吼，遮应用程式吼，咱有当时啊拢会去有一个即个观念啦，讲用遮个程式吼。是不是吼？拢爱去买钱，拢用钱，爱用钱去买吼。啊，是话讲，我那时候提这物件用，有当时啊，敢那用盗版的吼。但是吼，在这个智慧型手机顶头 A P P 吼，较无这问题。好，当然 A P P 某一个付费
爱拿钱的啦，啊，冇迄个免钱的，哦，冇免钱的。啊，目前来讲哦，免钱的较多，哦，大部分爱钱的较少。爱钱用啥物件呢？也差不多是理财方面的啦，吼，股票啦，看股票，啊，是讲其他一挂算命啦，吼，即个软体哦，可能较多啦，吼，啊，但是绝大部分啊，绝大部分拢免钱。哦，那老的使用的人可能能怎样？在这个Android 这個系统内底吼，伊是 Google 发电的嘛吼 ，Google 就叫做 Google Play 吼，这个内底就是拢提供足侪这个 APP 的，互咱用。啊，你去看你就知影，内底足侪啦吼，这 APP 拢免钱，拢免钱的，用自由下载，用去安装吼。譬如讲咱老的开车的人吼，即马有这个 eTag 的开始的使用吼，啊，像这毛 APP 呢，吼，咱应该个装个下载个装个咱手机啊吼，啊，咱即马咱的车吼经过收费站吼，啊，咱即马咱车顶头搭迄个感应器嘛吼，迄个感应片，啊，经过的时阵吼，伊会甲你扣钱，啊，内底啊有偌侪钱吼，像这物件。拢有即个 A P P 通啊用，咱直接用个随时用去查讲，咱那个偌济迄个即、這个储值伫内底，啊，经过的时阵吼，也甲咱扣掉吼，啊，在因即马伫讲啦吼，那以前吼 E T C 来讲吼，较无啊紧，即马 E T 吼，用个安尼讲吼，你即马经过收费站吼，啊，你个啊看，随个扣掉，随看会掉，吼啊，有啥物来讲，伊拢足及时的，吼啊，这就是一款进步。这款进步啊，当然，我拄啊讲的这是其中的一个用途啦。包括就是讲，咱顶头吼，一挂应用程式加 A P P， 啊，佮有啥？以咱开车的人来讲吼，譬如讲，内底吼，有一挂迄个资讯，吼，譬如讲那行车资讯啦，吼，啊是讲甚至导航，吼，导航嘛 ，A P P 通啊用。当然，伊的内建吼，像这一挂上基本的物件，伊拢有。但是啊，還有一寡搁较好的导航系统，包括咱即马伫另外搁买的即个导航系统吼，像迄个爬爬照啦吼，还有啥物Mio 吼，在卫星定位吼，卫星导航系统，遮拢有手机啊办的哦，吼，而且遮个拢是免钱的吼，啊像遮个物件吼，咱也要甲运用来讲吼，你会感觉讲我这个手机啊吼，我的电脑啦吼，即、这个电话卡电的功能，对来讲是其中的一个足水的部分。吼、哦，啊，其实有足侪物件，咱用个大顶头来个挖掘。吼、哦，啊，包括咱譬如讲，我即马无伫看大部分的时间吼，因为咱也不可能坐电视顶头，但是咱要看一挂新闻呐、啊，吼、哦，还讲一挂影片来讲吼，其实吼、哦，透过即个智慧型手机顶头。拢用的获得，吼，包括像咱即马伫上课，毛伫做实况转播嘛，吼，啊，咱的网站顶头，遐物件，只要你在电脑看得到的，吼，带即个手机顶头，拢同款看会到，拢同款用的用，吼，只不过就是讲伊的界面无同款，吼，啊，你只要你若知影讲安怎去使用的时阵，其实你早辛苦的即只电脑不管是都跟那里随身哈，随身的电脑赶快艺术，好，好啊，难度啊哈，提供这个上网哈，电脑，咱的随，咱的这个智慧型手机，其中一个足重要的这个功能哈，就是上网。啊，讲到这个上网哈，可能大家有真侪疑问滴的，吼，啊，咱手机啊，我那是讲无做任何申请的时阵，是毋是用个上网？哦，第一个，咱爱先看咱的这个手机吼，那智慧型手机吼，它80%了吼，80%拢用个用迄个3G 吼，3G 的这个上网的功能。吼，啥物叫3G 的上网功能呢？吼，可能啊，哦，大家拢知影
智慧型手机用个上网，但是上网的方式有足侪款的吼，可能大家不一定会足清楚的吼。那一般智慧型手机啊，差不多大部分然后它绝大部分因拢有三 G 的这个功能，但是另外一个上网的功能吼，不一定有。这个功能叫做 WiFi， 吼 WiFi， 就是叫做一个咱一般啦吼，唔是透过咱这个电信公司吼，诶，这个上网的服务。用个另外用一个叫 WiFi 的功能，哦啊，这两个要分得清楚哦，吼，诶，这攸关到你的收费，吼。一般来讲哦，咱手机咱来讲，咱个申请一个诶门号，吼，第一个咱就要拿迄个电话钱，吼。比如讲啊，有的人讲我一个月用400块的，吼，有的讲我用600的，吼，用较侪位用几千的拢有，啊，迄是干呐讲电话了。但是上网的部分，伊无甲你包括在内，哦，所以讲即卖真侪人用智慧型手机吼，啊，伊的用的用的量有较多的时阵，拢会去考虑用另外一款方式，就是讲，伊用一个叫做吃到饱的方案，对，不管是伊用的来个上网，拢无伫个算时间的，无伫个算流量的，吼，食较饱就对了吼，啊，这来讲对一般的用。即、这个手机啊，吼，上网啊，用较侪人是较好，吼，啊，无即个费用足惊人诶，吼，即就是三 G 诶上网。啊，另外即个 WiFi 就无同款啦吼 ，WiFi 基本上吼是拢免用钱，吼，拢免用钱。安怎讲呢？因为吼 WiFi 是透过吼，透过唔是电信公司啊，吼，透过咱个人。吼，还是讲其他的方式吼，伊发下一个信号，互咱手机啊收，互咱会用上网。啊，伊的范围啦吼，使用范围来讲，甲三 G 较无甲同款。三 G 用讲在台湾吼，甚至爬到咱的玉山顶头，嘛用上网用三 G 吼啊，像中华电信、印度基地台。啊，我也不一定有啦吼，较偏僻都不一定有。但是吼，即马咱的覆盖率哦，三 G 覆盖率来讲吼，南北甲世界其他的即个国家比起来，咱覆盖率算足高吼。啊，即三 G 的好处来讲，伊的覆盖率高，你其他打拢用上网，但是伊的代价就讲你爱付费吼。啊，拄啊咱讲的即个 WiFi， 绝大部分拢免钱，吼，拢免钱。吼，啊，那爱钱来讲。嘛唔是，不一定会直接甲你收，吼，或者是利用其他吼，提供者迄边来甲你做一个迄个收费，吼，会转嫁了，吼。啊 ，WiFi 甲三 G 有啥无同款呢？吼，咱现主席吼，咱这教室内底，咱都 WiFi 的讯号啊，吼，咱个本身吼，咱若是讲智慧型手机那个拍开，能看一个信号，就讲咱这个是五楼，吼，有一个。可能大家去看一下，我即马袂记得伊个即个SSID 啦吼，就是讲伊个即个站台名称啦吼，即个站台名称，我是无甲注意，因为特别来我拢直接开起的呀吼。啊，即个就是 WiFi 吼 ，WiFi 就讲咱已经吼用个上网吼，已经有上网功能啊，咱即个高新吼，已经有即个上网功能，即个电脑拢用上网啊，咱再问即个上网功能，家己买一个无线电的发射器。啊，甲发射出来，啊，大家都拢收会到，用个上网，吼、哦，这物件是叫做 WiFi， 吼、哦，啊，所以讲吼、哦，咱都不需要归另外的收费，吼、哦，另外用这个 WiFi 的 WiFi 都不需要另外归收钱，啊，在外口嘛同款咯，吼、哦，譬如讲在咱台北来讲，吼、哦，台北市有一个叫做台北 Free， 吼、哦，台北免费的 WiFi 服务。哦，叫台北 Free， 在台北所有的捷运站，哦，还是讲公家机关、病院啦，吼、哦、啊，任何所在，哦，你拿手机啊打开，拢有看到迄个信号，叫台北 Free， 就是免钱，台北的免费网络，哦，一个信号，啊，正正是免钱，但是你爱个许可，安怎许可呢？用手机啊顶头。你得去伊申请的这个网站吼，反正你啦收到以后，你拍伊的迄个网址吼，啊，你去伊的网址以后，你甲拍你一挂基本资料，
伊马上传一个简讯登来，给你一个密码，安尼你就能上网啊。而且拢不管是用上网，无甲你限制时间，吼、哦、啊。伊个缺点是安怎呢？伊个频宽较无高，无像三 G 吼、哦。三 G 来讲，一般三 G 的迄个传输率啦，吼、哦，诶，无 WiFi 较好，电脑 WiFi 较好。但是因为公用诶，侪人使用啊，所以讲吼，伊、哦、个速度会较慢，吼、哦，这是在台北。啊，另外台北市啊，佫有足侪所在啊，唔呐，台北市咧按全国。哦，真侪所在拢免钱，哦，譬如讲波浪咖啡，哦，可能有人去波浪咖啡贵吼，伊、哦、个、欸、网络嘛免钱呢，吼、哦，这那咱有台湾心的企业吼，拢会做一寡吼，较有意义的代志，吼、哦，啊，像一寡外来者吼，都不一定哦，爱该收钱，吼、哦，啊，打一斤咱就卖讲了吼，啊，但是咱台北咱能用到这免钱的。开始嘛，足多。我拄仔讲即台北 free 啊，即、這个波浪咖啡啊，包括就全家吼、哦，全家便利商店嘛免钱哦。啊 ，seven 吼、哦、爱钱，吼、哦、seven 是迄个中华电信吼，伊甲伊做合作。啊，当然你乃中华电信出诶，用中华电信的即、這个上网吼诶、服务的时阵，你用诶主迄账号都还用买些塞。啊，那全家是完全免，只要你加入他会员哦，伊要加给起。哦，店内会过去，你个你去内底去啊登录，登录以后啊个讲啊电脑就选项要体验这个 WiFi 上网，伊就給你一个账号密码，啊你两个个使用啊，哦嘛是免钱。啊当然啦、啊，伊迄个物件将来有可能吼、哦，伊会做两款啊两款的模式啊，吼、哦、一款就讲免钱，一款就讲付费，吼、哦、就跟咱那个坐公共车。前半点钟免钱同款啦吼，啊，这个全家嘛同款，半点钟免钱。啊，时间到的时阵哦，未用的，但是你用的过去加，过去加迄个登记一次，啊，等于继续用，吼，啊，因嘛有这个功能。啊，如果讲了 seven 吼，啊 ，seven 在日本哦，在日本嘛免钱哦，台湾爱钱啦，吼，台湾是，迄嘛唔是讲爱钱啦，就是讲要透过你有其他的，这个服务吼，伊甲你加值，啊，但是。在外国吼，足侪即个所在嘛是拢免钱吼。啊，咱即马阁讲转来咱的台湾的部分，啊，离开台北市边话呢，是毋是都无法度上网啊？赶快能够上网哦。离开台北市吼，有一个叫做爱台湾吼，爱台湾呐吼。咱都话讲台北 free 嘛吼，啊，即个叫做爱台湾，爱台湾即个吼嘛免钱，即是离开台北以外所有台湾的。所在吼，拢有这个爱台湾的这个免费上网服务吼。最主要拢是伫倒位呢？啊，譬如讲高铁站呐、啊、吼，台铁吼、哦、台铁，还是讲一挂迄个客运吼、哦，只要是公共场所吼、哦，差不多拢有吼、哦。啊，伊的这个规模比台北的这个台北会有较大吼、哦。啊，但是哦，伊的使用者吼，伊、嘛分散在。全国各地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讲伊个流量来讲吼，未输即个台北 free， 吼、哦，其他大马超拢用来用，吼、哦、啊，唯一不同的，甲台北 free 不同的地方啦，吼、哦，无同款的所在吼，爱、哦、台湾是拢差不多是点的方式的分布，吼、哦，譬如讲，来个即、這个公家机关，吼、哦，还是讲一个旅游点，吼、哦，啊，附近即个店有。啊，店甲中，店甲店的中间就无啊啦，吼、哦，这是爱台湾大概是安尼。但是台北 free 无同款哦，台北 free 你若住台北市的较主要的这几条大的路，吼、哦，嘛无一定讲是较大的路，只要是市区啦吼、哦，你徛路边就用上网啊啦，吼、哦，咱拢会看到迄、那个，在迄个红绿灯啊，还是路灯顶头，有迄、那个即卖拢用三 G 卡的啦，迄种天线，迄就是。台北 free 的一个迄个也迄个无线发射器，吼、哦、啊，台北都这个方便，不管是你在路边，拢用得上网，哈啊，只不过有当时啊，即个所在吼，伊的信号会较弱，啊，在路边上网有啥物好处呢？吼、哦，其实有人想讲啊，我都坐来有代志吼，还是讲无代志的时阵，
还是讲要找物件时阵再来上网就好啊。我这行路有需要上网吗？其实有需要的，因为即卖手机顶头拢有啥呢？叫做卫星导航。啊，卫星导航唔是讲要汽车用尔呢，咱行人嘛应该用。比如咱你找所在，你找无的时阵，足简单的吼，因为伊本身有定位功能。你开柜的时阵，伊就知影你伫叨位啊。好，啊，过来，你甲拍你要去的所在的主机，好，啊，伊就根据这主机，啊，过你即马所在，好，你住诶，你即马徛的所在，伊就甲你规划出路线。好，啊，当然，咱知影这个系统吼，你若无需要装任何软体 ，Google 都有这个功能啊。好 ，Google 顶头只要跟他打一个你的目的地。哦，啊个选择讲你是行路，还是要用大众运输，还是家己开车，伊路线拢家安排出来，哦，拢袂绕高去。哦，啊，我感觉这个功能，你那是带路的，吼、哦，人讲哎，带路都不需要上网，但是你若要用这个功能的时阵，就需要上网。啊，所以讲，真侪人就讲，因为安尼，啊，讲安那一定要用3G，啊，无你若无加，加一个所在，那是讲。无即个上网吼，即个功能的时阵吼，刚才用 WiFi 的时阵，有当时啊是较无方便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讲咱伫使用即、這个手机啊上网的时阵吼，咱都爱去注意啊，看你的需要啦，吼、哦，你若有需要的时阵，咱都加加请一个即、這个3G 上网的功能，吼、哦、啊，无你若无加请的时阵吼，伊都用一般吼、哦、一般的收费方式。吼、哦，对，意思讲跑马表啦，吼、哦，用偌济算偌济啦，吼、哦，啊，这对一般用量较少的人，吼、哦，是无啥物影响啦，甚至你也无用，拢无这条费用出来。但是吼、哦，你若用用较大的时阵，你就可能爱甲伊签约，吼、哦，用吃到饱啦，或者用一个固定汇率，吼、哦，啊，安尼落去算，啊，无这个费用吼，足、哦、惊人诶，因为早期的时阵，吼、哦。我冇伫用即个三 G 的部分啦吼，啊，迄阵吼，嘛是用吃到饱，哎，我阵吃到饱应该是一个月700块，700块吼，啊，拄啊出来账单吼，拄啊出来时阵吼，迄账单我收到的时阵吼，我嘛感觉足好笑的，吼，啊那唔知影人会感觉吼，哦，啊那变即条款的吼，账单安怎写呢？我搞一下电话费多少，比如几百块嘛吼。啊，上网费偌侪钱，大概听到可能会昏倒吼，3万多，3万多。好，啊，想想3万多呢？吼，一上网费用是3万多，但是下靠一个叫折扣，嘛是3万多，全给抵消掉。伊就意思来讲吼，你上网吼，时间实在是太长了，因为我24点钟我无伫禁的哩。啊，所以讲，迄个费用都是遮贵，但是伊袂甲咱收，伊甲收700块尔啦。哦，啊，这个部分就是讲，他让你一个观念啦，来、就、讲、是，你伫使用吼、哦、上网的，你的价值啊，你的费用是遮多吼。啊，同时也提醒你吼、哦，你若毋是用这个，能够吃到饱，还是讲有一个迄个签约的一个金额来讲吼，诶、哦，费用是惊人。啊，这点就应该提醒咱吼。哦啊，比如讲，咱呐无加许可吼，即、這个上网的费用的人，上网的功能的时阵吼、哦，啊，你赶快用上网哦，吼、哦，你赶快有3G，只要是手机吼、哦，有智慧型手机吼，拢、哦、有这个功能，拢会用的上网。啊，你呐是无加申请的时阵吼、哦，有当时咱唔知影，我被起吼，起到网际网路啦，哦，我只只用的上网，你继续个用，安尼吼，到时。月底的时阵，哦，迄、那个账单非常可观，啊嘛造成很大的纠纷。尤其吼、哦，有当时啊出国的时阵，想啊买个上网，伊赶快个上网，后延伸出来的问题有够多呢。到尾啊吼，咱这个 NCC 啦吼 ，NCC 足个人管理经啦吼，咱叫做迄个通讯哈，通讯委员会嘛哈，国家通讯委员会，有做几行代志，我们可以跟他鼓掌了哈。伊就甲这业者哈，已经达成哈一个协议，你袂用个乌白共收钱哈，
有个底，有个最高上限，哈、哦。因为别人讲吼，人唔知啊，啊你个开的，有当时咱电脑，啊咱个手机啊开的，上网开的，拢不要较紧呢。啊，继续走，啊咱个无个申请一挂优惠方案的时阵，迄、那个累积下来，迄个钱足多，所以讲吼，到尾也达成一个协议，有个最高上限，上多你用硬收偌多。吼、哦，目前啦，吼、哦，各家不一样，拢超千几块啦，吼、哦，无超过两千块啦，较袂有像以前迄个悲剧产生啦。一个月讲安尼，电话费来吼、哦，来讲算万呢，吼、哦，这个情形都无啊啦，吼、哦，啊，至少，有一个底，有一个上限底的。啊，那一般咱呐是使用较侪人，咱就可以甲清洁，吼、哦，吃到饱，用七八块。啊，我讲我都用无法做啊！我请迄个为人，迄、那个家的电信公司啊，吼，伊都另外一挂方案，譬如讲，350块，吼、哦，啊，你用个用偌济，用偌济流量，吼、哦，啊，一般咱家己用个，去评估一下，吼、哦，一般咱譬如讲一开始咱都免用较济，咱先甲请一个较俗的，吼、哦，啊，若感觉无够，咱再过去啊改约就好啊。好，卖讲一开始，哦，咱有个请啊，迄个足贵吼，诶，即个汇率啊，其实咱不用遐多，哦，咱用个用即个办法，哦，按像一般咱拄下你讲的即、這个，一个月吼，比如讲350块，用个用偌济流量，哦，啊，你若用超过的时阵，伊再落去跑码表，佫甲伊增加费用，哦，哎、啊，当然，迄毛一个上限伫个，哦，唔是讲，我即嘛350块以后后壁，哦，迄、那个使用的。加一个费用都一级，都一厘哈，安尼无限制的往上爬。伊嘛，刚刚有甲你做一个最高的一个限额滴个，哦，你也超过偌济，伊嘛是介遐。啊，一般来讲，你也用比较低的汇率了吼，啊，一个月伊嘛未超过1000块，哦，所以讲，即嘛加个通讯汇率啊，上面吼是愈来愈合理呀，吼，啊，这因为这竞争足厉害，吼。啊，咱拄仔咧讲即个上网的模式有两款。啊，既然讲 WiFi 免钱，吼、哦，啊，即、這个3G 爱钱，啊，到底咱使用的时阵是毋是足麻烦的？来个遮爱看遮有信号无？无信号的时阵再去用 3G，、哦、有信号咱用 WiFi 免钱，哦，其实咧拢免操心，吼、哦，咱电脑本身，咱的智慧型手机本身内底都即个功能，有一个迄个优先选择次序。好、哦，你啊，一开始的时候，咱开始用网络，伊会先去搜寻看附近有 WiFi 讯号无？那是无的时阵，伊再给你用 3G。好、哦、啊，当然你也用强制的。好、哦，譬如讲，有当时啊，有朋友啦吼，伊、哦、都无这个无讲有迫切的上网需求，讲啊，我呐有 3G， 有一个 WiFi 时阵，我再上网就好嘛。好、哦、啊，没有 WiFi 时阵。我也换不得，我也不必要去使用到3G 嘛，吼，哎，至少我用个升级，安尼买晒哦。你用个问你即个手机顶头即个3G 的功能，甲禁掉，哦，啊，安尼伊就袂去讲，啊，因为吹无到即个 WiFi 免钱的信号，啊，伊家己主动甲你接个3G 去，哎，增加费用，哦，啊，像即物件嘛，足重要的，哦，尤其是安怎呢？咱出国的时阵。咱出国的时阵，咱怎样弄漫游嘛？吼，弄漫游。啊，漫游的时阵吼，卡电话当然，你若需要卡电话，卡电话时间拢无长嘛，迄费用不会很高。但是上网就不一定，你随便吼上个网吼，有当时让人忘我，现在半点钟、几点钟，而且费用那是讲你用漫游的做这费用的时阵，咱在漫游是甲卡电话同款的汇率哦。都刚才电话提来讲，在。打国际电话，甲讲半点钟、一点钟，迄费用是惊死人。好、哦，所以讲，这点来讲，在外国的时阵，咱更需要哈、哦，问这个手机顶头这个3G 的功能哈，甲、哦、关掉。好、哦、啊，至少因为咱去外国呐，去遐饭店差不多拢有 WiFi 嘛，免钱的嘛。好、哦，还是讲去较大一寡景点呐吼、哦，差不多拢有这物件，拢免钱通啊使用，啊，咱规气拢甲禁掉。吼，啊，佮禁掉，较袂个有遮个问题出来，啊，无这吼，到时吼，这唔知要谁上套呢？吼，啊，转来的时阵吼，啊，才发现账单，哇，那种漫游的费用真高，吼，啊，像这就争议嘛，发生过
足多吼，到尾啊拢会去协调啦，啊，到尾啊因规矩啦吼，规矩像这个在电信公司吼，因拢有提供国外一款漫游吼，因拢有做一寡设定吼。你呐用个超过一个程度的时阵吼，伊就发简讯给你啊，甲你提醒，讲你即马是伫漫游。吼、哦、啊！该阵阿个有法度补救，袂个几万块去啦吼、哦。啊，这是因的一个做法。啊，另外吼、哦、啊，因为这冇商机，啊，所以讲真侪即个月子吼、哦，咱的国外月子，还是讲咱甲外国，比如讲甲日本啦、啊、吼，甲美国啦、啊，到去中国啦、啊、吼。啊，像这吼，因这业者因中间因冇做一挂策略联盟吼、哦，做一挂这的服务。迄条干呐吼，咱即马来讲，咱某一间公司吼、哦，比如你有中华的吼、哦，还是你用大哥大啊、远传的，伊甲日本啊、甲中国，因的啥物公司吼、哦，啥物电信公司，因拢有做一个策略联盟，不一定讲共一间啦吼、哦。啊，那用伊的系统的时阵吼、哦，咱就用的较俗，费用较俗。就跟咱即卖手机啊，咱手机啊拍开，哦，你这个门号是打一间的，我们别无选择，一定要用他的哦，这个信号来卡电话。比如讲，我台湾大哥大的，我中华电信的，我一定爱用伊的这个系统来做服务。但是其他外国就无同款啊哦，哦，咱即卖有开开看到哦，有几啊间电信公司，哎，像去中国叫做中国移动啦，啊，一个叫做啥，反正有几啊间的。哦，啊，像几啊间的时阵，其实哦，你逐间拢用算呢，但是咱免个学袂算，咱爱算着吼，咱即间吼，比如讲我中华电信呢，哦，啊加中国移动有做策略联盟，我爱算中国移动，安尼才会俗，啊无就照一般的国际电话算，吼、哦，啊，即、這个中间吼、哦，你用个家己去选择，吼、哦，啊你买用个互伊家主动选择，啊主动选择是足危险的代志。哦，啊，即话你讲的就是讲上网的时阵，甲讲电话是完全同款。哦，你要互搭一间公司来给你服务。哦，你若选唔对的时阵，吼、哦，迄就差足多啊。哦，啊，所以讲即个争议嘛有。哦，所以讲咱利用即个智慧型手机，吼、哦，尤其在外国的时阵，然后即个策略联盟呢，哦，即个电信业者，吼、哦，其实费用是足低啦，吼、哦。那以前来讲，咱台湾那个有即个长途电话，四话有长途电话的时阵，来比起来，迄是还算足俗的呢。吼、哦，比如讲，咱去日本来讲吼，一寡邻近的即个国家，脑车的人们，一分钟哦，未超过10块银，不会超过10块。哦，啊，那是没有的话，哇，还得惊人啊。比如讲，在美国啦，吼、哦，美国那是因遐接电话、甲卡电话拢爱钱的哦。哦，咱台湾是卡电话爱钱，接电话免钱，所以医护卡也唔在足时间的，就是安尼。啊，在美国无同款哦。你来讲，你无介做策略联盟的这公司，吼、哦，有可能吼、哦，我捌渡过就讲安尼，一分钟50块、50块。啊，接电话哦，你用接电话免钱，啊人问台湾卡电话你，啊你都要想我接电话免钱，下面个接一分钟25块。我想要足惊人诶，吼！啊，所以讲，咱即嘛吼，伊讲到即个智慧手机，咱即嘛讲到即个电话部分，大家感觉讲，啊，即个费用遮高，啊，要安怎呢？吼，其实佫讲转来啊，咱已经利用智慧型手机，咱是安怎要用即个电信公司的服务呢？拄啊，咱拄啊，伫讲即个 Line 咪足好用诶，哦，而且 Skype 咪足好用诶，迄拢免钱呢，吼，拢免钱呢。好，所以讲，有关家的吼，咱在不管你是伫国内哦，还是伫国外的时阵，咱伫使用这功能的时阵，吼，这拍电话功能的时阵，咱家己都爱有一个迄个一个观念嘛啦吼。来个今嘛吼，像咱手机啊，你互相你卡电话的时阵哦，今嘛真侪人拢无伫用迄、那个。传统的通讯模式，等于卡点的这个传统的通讯模式，见到人吼，那我们讲啊，你有 line 无？那有的时候咱即马讲电话拢免钱呢，哦，对不？啊那是讲无的时阵，他讲哇，安尼无做电话，咱在用卡点的方式，
啊，包括传简讯嘛，同款啊。所以讲，遮个物件吼，你若要用的时阵，你一个月你的电话钱会升啊，吼，有够多就对了。啊，真侪人来讲，过去啦吼，我迄个电话的部分吼，手机啊吼，迄个电话的部分，一个月我那边最低的费用200块就好。啊，我宁可要700块吼，来免费上网，加起来900块。但是我差不多用个卡电话，只有现在啦吼，现在这个 LINE 的使用者吼，咱台湾吼。使用者嘛，已经超过偌济啊呢？1000万，一千万的账号的嘢啦，吼啊！你安尼个算起来，差不多咱台湾以台湾人口来讲吼，要加一半，吼、哦，要加一半。而且你用这那些人，跟一般像 Facebook 账号是完全无同款的哦。这每一个拢是有滴使用的哦，唔是空账号哦。哦，啊，像这来讲吼，真侪人都用个利用这個，比如讲，那咱互相之间吼，咱拢有赖的时阵，咱卡电话，咱就无需要经过这手机个公司，直接就卡。甚至今嘛个有我都要讲的这个影像的功能，用个看视讯，看到人，哦，啊，所以讲这部分呢吼，嘛做一个足大足大的一个改变吼，无甲以前无同款啦，吼，以前讲，我要用这个 Skype， 用这个 MSN 然后吼，唔是好方便，但今嘛这咱个不敢管啦。哦，也最主要就是讲，因这个城市啊吼，发展咱这個公司哦，这伊个城市做啊足人性化的哦，包括咱比如讲咱两个人哦，拢有手机哦，啊有手机的时阵吼，你个有上网的功能，你就可以使用这个 LINE。爱安装啥个无？因为有时候根本不需要安装什么。譬如讲，以安卓来讲吼，已经嘛已经个内建在里头。整好的时阵，已经你来对啊。你买手机来，都看一个叫赖这物件。啊，咱变啊做两个人互相吼，加到这赖这系统，伊嘛就简单，用条码上飞机吼。那顶头一个叫摇一摇的。对啊，没关系啊。一般来讲吼，像咱在这间厝的间内底啦吼，啊，差不多你个摇一摇吼，啊，规大片拢走到出来，啊，用个认可啊，就加入啊就好啊，啊，就用个卡电话啊啦吼，啊，你看到卡电话跟咱卡手机的模式拢同款吼，你也唔知讲到底我今麦是用啥的卡，今麦用赖的卡拢编辑吼啊。不但是安尼啦吼，伊即个赖顶头吼，伊即好友模式吼，伊个做法足主动的哦。只要吼，譬如讲，你即马你卡电话，卡我的号码，手机号码好我，好啊，即马卡我以后，咱讲电话讲刷的时阵吼，赖他自己会去找，说你有打电话给我啊，这个号码他马上送一个讯号过去，啊，马上两个就可以认证了。所以下一通电话哈，就不用他的了，就用 LINE 的，哦，所以用伊个功能啊，愈来愈做愈强，哦，哈，按着这个整个通信就建立起来啊，包括简讯，哦，简讯，咱今嘛加州人哩发简讯啊嘛，吼，拢差不多用利用这个功能，哦，啊个伊本身，你若无伫线顶嘛，无紧啦，啊，伊嘛应该存在里头，啊，你去就看得到，哦。啊，大家想讲，到底因要赚啥钱？发电进公司的这人要赚啥钱？啊，不但伊无甲你赚着钱，伊阁叫其他的电信业者啊，呢恨得牙痒痒的。按到底是假把修行，你做这样代志是无？其实唔是。好，咱知影哦，伊的使用者已经有甲遮多的时阵，伊都商机出来了。哦，下一步就是。利用这LINE顶头可以很多商机，包括购物，它是最好的一个通路啊！哦，它可以随时就可以有一些东西可以加进来啊、哦。譬如讲，咱即卖啊，有滴使用的人你又怎样？足多啊！迄、那个 Seven 嘛有啊，哦啊，全家嘛有啊，啊什么团购嘛有啊，哦啊，甚至啥呢？甚至咧，我前几刚刚才收到的吼、哦，我迄、那个。餐饮业弄入来啊呢，啊，什么小蒙牛啦、啊，
哦，我有去啊，食过一遍哦。啊，有我的电话号码，我甲请一个迄个叫做会员，哎，伊主动就走入来叫你加入啊，吼、哦。啊，现在是这物件吼，他们是利用吼、哦、这个商机，这个通路啦，吼、哦。啊，咱拢无咧入钱诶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讲，只要是咱消费者吼。哦但是使用者，那告诫两个时阵吼，其实，所有福利都是在我们的这一边吼。啊，咱即马的上妙的这样代志，都是爱去使用伊。吼，啊，若不要使用的时阵，变哪呢？吼，用个问咱辛苦的边的一挂少年朋友，啊，无就是吼，啊，我拄仔讲要留一挂时间啦吼，来讨论啦吼，有啥问题？哦，较等下，咱就来问。虽然讲已经要十二点啊，然后时间剩偌济，咱咪来讨论这问题。吼，啊，最主要吼，我今日要讲的讲，咱爱也要去用这主管。吼，不但是会用个为家己省足侪钱的，吼，啊，咪用个，互咱得到足侪知识的。好，啊，今日咱就个加。吼，啊，然后即马有啥问题吼，用个提出来，吼，啊，咱来讨论一下。有滴用网络的人吼，加迄个网络拢有连着无？加迄个 WiFi， 好像八个零啦，密码是八个零，哦，八个零，啊，你用来来试看卖一下，吼，好，好，啊，咱今仔上个甲加，好，各位同学，请起立。